换不换牙啊？大熊猫的牙齿，它分为根据不同的时间段，有乳牙和恒牙。根据它的不同部位，我们给它分为门齿和犬齿，还有球齿。球齿又分为前球齿和后球齿。牙齿它分为上下左右，每一边的话，它是门齿有3颗，犬齿有1颗。前球齿通常有4颗或者3颗，后球齿一般有3颗。所以它这个牙齿的总共的数量的话，就是在38到42颗之间。乳齿的话，通常是在75天到90天左右开始长乳牙，在7个月或者8个月的时候，然后它的乳牙就慢慢掉，就长恒牙了。